Hello，大家好，今天我想给大家分享的是通过六件化妆品来搞定一个快速简单的伪素颜妆容。兴趣的话就看下去吧。第一步是用遮瑕膏遮盖脸部瑕疵，我用的是凯美的三色遮瑕膏，大家可以看到较深的两个颜色我已经快用光了。一般情况下我会用中间的这个颜色遮盖黑眼圈以及鼻翼两侧和嘴角，较深的这个颜色可以遮盖脸部的雀斑。第二步是用散粉定妆，我用的是 Sana 豆乳的控油散粉。第三步是稍微涂一些腮红，我没有带刷子，所以就用手轻微的蘸取一些，点在颧骨最高的地方。因为没有打粉底，所以腮红没必要画的颜色很深，只要凸显气色就可以了。第四步也是非常重要的一步，画眉。先用刷子把眉形刷出来，再用眉笔进行填充。第五步，上一个稍微带有气色的润唇膏。第六步，睫毛膏。这样一个简单快速的伪素颜妆容就搞定了，大家喜欢吗？